那 Grace 除了这个利率啊，这方面就是比较 favor 这个买方的话哈，那实际上就是现在这个市场啊，也已经有这个卖方市场转型为买方市场了。哦，这样子。那请问森里，买方市场都有哪些方面会让我们受益呢？啊，买方市场呢，啊，它有以下这几点啊，会比较就是受益，就是说这个买房的人会比较受益哈。首先呢，就是说在这个市场呢，这个现金买房的这些买家呢，他已经退场了，没有那么多现金的那个buyer 来跟你竞争了。那么，实际上他们2年前就已经退场了，因为我们当地的这些现金投资的客人，他追求比较那个回报率比较高，那如果低于期的话，那他基本上就不去动了，那就所以他们现在少了这批人以后呢，这个市场就比较健康了，就也就平稳，对，比较平稳了，就不会就是说真正贷款买房的人就不会受到这批人的影响，因为那时候很多时候呢就是你要就是我要带一个贷款的客人去买，基本上抢不到的，通常都是那个现金的人会抢到，那比如说像那个首次买房那个 FHA 啊，那个 VA 那些 buyer，基本上我们都没有办法帮他争取到房子，根本抢不到房子，所以就是说现在这个市场上这批人已经，就是，对，他们已经停止买了，这是非常好的一点哈。那他就是说真正贷款买房的这个买方呢，他已经就是说比如没有这方面顾虑了，没有这个现金再跟他那挺竞好啊，再跟他竞争了。那么除此之外呢，就是说现在市场上的这些房屋，那它的条件都比较好，就是因为现在由卖方市场转型为买方市场的时候呢，它这个卖家他比较配合。那为什么配合呢？因为现在贷款的这一类的，这个 buyer 呢，这银行他对房子的要求呢非常的高，他会要求你修一些东西啊，里面就是一定要达到一些标准，就是要求达到他的要求才可以啊。不像那个2008年到2012年那时候，因为那个次贷的原因，房那个银行收回来很多房子，那个银行呢，他们叫银行屋，银行屋的条件非常的差啊，就是里面要么没有炉子，要么就那个墙上那个电线都被偷走了，或者就是说就是没有什么东西了，或者房顶上一个洞啊，那有时候有一些那个业主他搬走的时候呢，他甚至会破坏那些房子，所以那个市场那一类的房子呢，基本上是借不到钱的，所以但是现在因为卖方现在银行房子基本上没有了，短售也没有了，那就是那个业主自己拿出来买，那他比较配合，他基本上都会把他的房子就是说，基本上收拾的要像样吧。那就比较干干净净，都整整齐齐的哦，就对对是对，不会说突然天花板穿了一个洞了这样子是对对，以前因为他们都吧？是 sell as is，就是说，你看到什么你就买到什么，我们不帮你修。那现在就是说，现在这个市场上房子的条件非常好，而且他们会就是不但就是说，油漆了、换地毯了，还装修厨房、装修洗手间哈。那么这是第二个原因。那还有第三个原因呢，就是说现在市场上就是说你送一个 offer 出去的话，那个 multiple offer 的这个 situation 已经很少了，不会有那么多竞争，不像2008年到2012年之间，那时候一个抢手的房子出来要20-30个 offer，就是那时候我们就是说 close deal 都已经不兴奋了，就是说拿到支票的时候就说哎呀，真的没什么大不了的。我们真正兴奋的时候，跑出去帮客人从20个 offer 里面、30个 offer 里面，我们真正抢到的那一刻，哎呀，那真是得中六合彩，好高幸运兴！啊！对，那时候就是说，现在这种市场不大会有那种情形了，最多有2个、3个人会跟你，对，会跳出来跟你比较一下高低，对，所以就是说，对于买方来讲，现在这个市场很健康啊。那除了这个买方市场比较就是说有利于买家来讲的话，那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房租已经上涨了，而且呢，就是说毕竟你租的房子嘛哈，你住在那边不是很稳定，如果那个业主说他要卖房子，你要搬出去，除非就是你住那个公寓的话哈，你不会受到这个影响，因为很多时候呢，你要搬进一个 single house，你孩子都已经上学，都很稳定了。你夫妻2个人工作的那个工作单位的那个距离又比较合适。刚刚稳定的时候，那个业主他说："哎，对不起，我要卖房子。"
啊，然后你要搬出去，所以就是说租房的话有很多不定因素。